网络上的资料瞬息万变啦、啊。不过如果来源不是你的话，将来可能会有一些，如果它来源部分变动的话，那可能你将来要抓就会有问题。像我本来要讲的那个网页啊，本来讲那个大乐透的那个网站，它结果网页改版了，所以我本来要抓它的，现在只能再改其他的范例了哈。所以呢，我们干脆讲其他，就是我上那个 Python 课程哦，其实也请同学去抓的东西。其实无论是 VBA， 无论 Excel 或者是 Python， 反正他们主要都要解决我们的问题嘛，抓资料的问题。那比如说我今天有个需求，就是像那个什么台北市政府哦，其实或者是各政府都有什么开放资料嘛，所以你就打那个关键字叫什么开放资料，那网络上就会一堆开放资料哦，所以你会慢慢开放。打一下那个开放资料嘛，啊，这个资料的话呢，网络上就一堆了，啊，有公有的，有私有的，那政府有开放资料 ，open 有没有 ？open data 就有台北，啊，台北的，还有新北市啦，各政府都有。那比如说呢，哈，哎，以新北市来看的话，那你可以看到它一进来有没有，它就是叫什么台北市的资料大平台 ，OK， 啊，里面有什么哈？资料分类，我们看总所有的。那你会发现所有的里面嘛，上面这边所有的它有一堆啦齁，有没有捷运的啦，日什么一堆，那里面总共我记得要几千种。但是呢，我们可能跟我们这个刚练习比较有关系的啊，其实就是 CSV。那 CSV 里面的话哦，我觉得等一下你们可以找一下，这边有 CSV 吗？总共有500多种。OK， 啊，其实我们当然没有那么多时间，没，不过你们将来如果想要多练习的话，你可以拿这个，然后选这个 CSV 按 Enter 啊，当然其他还有其他格式有没有？啊，我们主要是 CSV Enter， 哎，看到，那这边先 Enter 一下，哎，已经进去了，哎，没有啊，它这还有其他格式。要按筛选。哦，对对对，哦，这设计这个 UX 做的不是很好，哦，好，底下。OK， 好，底下按一个筛选，好，它就出现了啊，所以你会发现格式全部都是 CSV， 啊，其中的话，当然我找半天哦，我发现有一个还蛮，就是可能比较接近我们可以用的，就是食衣住行哦，里面的话有那个吃的嘛，所以吃的里面我是把它放在这边有一个公有那个零售市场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就点这一个啦，理论上进去就是我们刚刚这个台北市的那个公有零售市场行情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边有个显示更多，有没有？那使用这其实也不是很重要。啊，点开来之后的话，主要哈，我们需要的东西在哪里呢？哎，你会发现这边有个下载，然后有一个什么智慧图啊，有个预览。预览的部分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它会点开来之后哈，会给你一个所谓的资料存取网址，也就是这个网址哈，你如果把它怎么样，把它点开来的话。复制之后啊，假设在这边把它贴上，直接执行好了，它会怎么样？直接就帮你下载了。那下载之后的话呢，当然了，你把它开起来，它就是一个 CSV 档，会用 Excel 来开。可是如果我今天我不是要这样，我希望怎么样？我希望可以开一个新的工作表，然后最一个按钮按下它，自动帮我把资料放过来的话，哎，怎么做？其实很简单哦，就等于是把刚刚程式啊，直接拿来改一下，应该也不用改太多地方吧？你们试一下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哥哈。所以可以看一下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第二个单元哦。下来的话，特别注意有几个地方要注意，第一个就是来源哈，然后呢，特别注意哦，它这边虽然写的 UTF-8 有没有 ？UTF-8 指的是它编码方式哦。啊，你想说老师，那编码方式？这什么意思啊？这 U 的话指的是 Unicode， 那编码方式标准是理论上哈，如果是 Google 哈，非微软阵营哦，通常都是用这种 UTF-8 的格式。那目前只有微软哦，它跟人家不一样，所以哦，其实会造成乱码的罪魁祸也不是，就是根源其实就是哈，微软就是跟人家。编码方式不一样，那你怎么知道编码方式不一样？我刚刚讲第一个哦，你可以把这个网址的资料哦，先把它怎么样，先让它下载 ，OK， 所以我们刚刚有把它下载一个，对不对？第二个的话，你可以哦，在资料夹中显示一下，
然后呢，怎么知道说它的编码方式是不是UTF-8 还是微软的所谓的 Big 5 ？OK， 那你有一个简单的方式验证哦。如果你点两下左键，它是开起来，但特别注意哦，请你按右键，右键之后哦，请你按下编辑，那它会用记事本开，因为它 CSV 就是文字档。OK， 那你想说为什么啊？我按编辑一下啊，或者你用开启档啊，然后用记事本也可以啦。我看编辑是不是用那个编？我看，哎，对，也是。或者你按右键啊，另外一个方法，开启也可以用记事本，两个方法都 OK。那怎么知道它的编码方式 O 不 OK 哦？其实这边的话有一个比较快的方式啊。不过你看一下你会发现啊，这里面好像第一个它逗点有没有都是逗点隔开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逗点，不过它这边好奇怪，这边为什么多了很多的空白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其实应该，假如说以前的话，我们在手动再把它取代。不过其实哈、哦，你 VBA 如果写好，甚至你可以自己再加一个取代功能就好了。你可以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 replace 的函数把它取代掉。好，那接下来最后我主要关键说那个编码方式我怎么知道？其实你可以用一个简单的方法，档案有没有？另存新档。另存新档之后的话，哈，请各位看一下，它这边就会显示编码了。那其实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大概我的经验里面，大概95%以上哦，大概就是两种编码方式，一个就是什么？你们现在看到 ANSI 其实哦，指的就是什么？指的就是微软的那个编码方式，所以在繁体中文下就 Big 5了。OK，Big 5哈。啊，它的编码就950，好，950 ，OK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哈，底下这个才是 UTF-8 ，OK。所以哦，会造成乱码，就是说，如果像 Google 都是用 UTF-8， 或者其他阵营像 Oracle 啦，或者其他的软体，非微软的都用 UTF-8， 但是微软都用 ANSI， 不过新版好像又变成 Unicode 的，可是它又跟人家用的 Unicode 标准又不一样，还是乱码。OK， 所以、哦、基本上大概会，所以我们知道说这个档案呢，它是 ANSI， 也就是说我将来、哦、可能如果要下载正确的话，需要改两个地方。所以刚刚那个程式嘛，我们那个 CSV 这个程式，我把它复制贴过来，需要改两改三个地方。OK， 我们 demo 给各位看一下，基本上我改完之后哦，哎，我先按 F8， 第一个先把资料清空，要改哪些地方呢？第一个。当然哦，这个位置一定是不一样，所以我刚刚这个有没有这一串哦，本来是从 Google 那边下载的，所以你把它什么改成什么呢？改成从那个我们刚刚那个新北市政府，刚刚这个啊，对，应该这个哈、哦，从那个什么预览这边好像可以找到预览，对吧？点进来就把这个直接贴上就好，但是这个讯息是错误的，其实它给我们错误的线索。所以、哦、如果你没改刚刚的地方、哦、下来的东西会乱码。OK 哈、哦，这第一个要注意一下，它其实是那个 Big 5、哦、那首先第一个改这一串，第二个的话改哪个呢？改这里面这个什么 test file 的什么 pattern form 有没有？那这个 pattern form、哦、其实指的就是什么编码方式。如果是 UTF-8 的话，就是刚刚录下来的，哎，那刚刚录下来啊，应该是这个65001这个是 UTF-8 的这个 pattern form 啊的编号哦，不过它没有用那个，那如果是那个 Big 5的话啊，那就是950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改一下，一改这个，二改这个，三的话呢改哪一个呢？改 array 后面有没有？那这个后面有几个一哈，主要是跟什么有关呢？跟你有几栏有关，所以如果说呢，它刚刚我们啊，如果你下载的话哈。它里面是下载总共这么多栏，所以它一个一就表示一个栏。那因为我们这个零售市场里面下载的资料总共才5栏，所以你就留下5个1就可以了，其他应该就 OK， 其他都不用改。OK， 所以改一就是你的那个来源，二的话改编码方式，三的话呢改你有几栏，三个地方改完之后就大功告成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各位看啊，基本上这个已经清掉了，然后呢再去。连到它之后的话，那编码方式设定一下，其他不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只要里面的5个栏位 ，OK 哦。啊，如果说将来某一栏你要隐藏的话，我印象中好像是改成9就好了。比如说你最后一栏你不要显示，
好像可以改成一跟九，这个你们可以再试一下，因为这个我之前好像有印象有然后改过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底下最后把资料抓下来就 refresh 这一行 ，refresh 一下 ，OK， 好，这个时候它就真的到网络上抓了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哎，就很快可以把它抓下来了 ，OK， 那其实你说这个动作哦，其实将来在写 Python 也是这样写，而且 Python 写的可能还比这更复杂。哦 ，Python 里面还没有这些这么简单哦 ，Python 可能做一堆事情也是一样，只是把网络资料抓下来。但是我觉得 VBA 这部分哦，其实是相对比较简单啦。哦，特别是要改几个地方哦，可能要待会注意啊，三个地方哦，一这个路径改，二的话呢，如果你看到是 ANSI 的话，记得改成950 ，OK， 哦950啊，如果说呢。它原来是 UTF-8 的话，记得是65001，这个可能也不用背啦，但是你将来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记一下这个。啊，最后就是说你有几个栏位的话，那就是 array 后面呢，你就给它几个一，它就会帮我把资料抓下来。OK， 那抓完之后的话，当然你要统计啦。我是觉得在那个什么呢，就是Excel 里面最方便的地方就是说，如果你要统计里面呢。哪一个，比如说什么，哪一个品名在哪边买最便宜？比如说最近那个什么青葱特别贵，那应该去哪里买？对不对？你可以用这个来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啊，我是觉得，你可以把 Excel 当成资料库，资料库也是用查询，所以你会发现筛选实际上就资料库里面 select， 比如说呢，我假设希望知道哪一个青葱有没有最便宜的话，一。先筛选青葱，二的话呢，应该留下什么？留下再排序一下就好了。比如说我今天就按照 A 到 Z 或 Z 到 A 嘛 ，A 到 Z 有没有？马上出现了。不过哈、筛选有一个功能比较不如那个，就是枢纽分析表，因为它没有 group， 没有群组功能，不过至少我们可以看到。就是说这边可以有最后的结果了啊，请各位试一下哦，把刚刚的那个程式稍微做个修改，主要改三个地方哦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哦，试一下。